看不到呢？小牙尖儿冒出来，你咋能看不到呢？对对对对，别动，你别动。哦，是哎。姥姥发现的，今天吃了可多东西，比我吃的都多。儿子，你刚才问了什么问题啊？啊？你刚才问什么呀？结了婚才能生小孩吗？是吗？可以结多少次婚？好，可以结多少次婚？一次。妈妈跟你说什么？啊？妈妈跟你说什么？找喜欢的人才能结婚吗？是不是啊？你找不喜欢的人也可以结婚，只不过你到时候会很后悔，你就不想结婚了。为什么要找不喜欢的人？所以就不要找不喜欢的人了。你知道你爷爷结了多少次婚吗？哎呀，你别这样，才几岁，躺下，不想知道儿子，魔上了，不要交流了，能不能正常点？我好冷啊，你能给我取个暖？我正在给你取暖呢。我夹着呢。我正在夹着你。嗯，没事。睡什么呀？都4点钟了。写作。